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好，了解。我们接下来要在自己的电脑上面，如果你想要透过，因为应该说，你如果不希望每次在 push 或者 pull 的时候都要打账号密码，觉得很烦的话，因为这个专案都已经是你自己的，所以你每次这样打起来很烦，你就可以用这个方法，就是在你的电脑上面设定一些 key。那怎么做呢？我这个其实 GitHub 的 page 它有 GitHub 的网站上面有教怎么做。首先呢，请打开 Terminal， 把你的这个 SSH 这个资料夹底下，可能不存在哦。我说对各位，如果你这个资料夹不一定存在，如果不存在，就建立它。好，所以我先来试一下。假设我跟各位一样都是没有的，就是当我 cd 这个资没有，这个资料夹不存在的时候，那要怎么做？我要做的就是去建立它，如果不在，就自己手动建立。好，就这样自己手动建立。然后呢，接下来这个网页上面就教你怎么做了。还有一个指令叫做 SSH keygen， 然后后面跟了一串名称，这个有点长。然后如果你懒得打的话，你可以自己用抄的。然后我不是懒得打，所以我要复制。然后后面跟着里面 GitHub 的名字。然后它就会产生一些东西啦，然后问你一些问题，应该都是预设的，都是 OK 啦，就不用理它。然后问你要不要打密码，这个密码是指说这个 private key 的这个 key 的密码，我已经在偷懒了，所以而且假设这个机器反正应该不会被外流，所以你也可以打，你也可以不打，那我这选择不打，然后就不打，它就会帮我们在有 local 端产生的一些东西出来。产生了一组 key， 有一组有一个 IDRSA 跟 IDRSA 点 PUB 就是你的公钥，公钥就是可以拿出去的，记得这个没有 PUB 的是私钥，这个有 PUB 是公钥，那不要把你的这个私钥拿出去，你要拿出去放设定的，这是拿公钥出去设定。好，所以呢，这时候我们接下来看下一步。就是要把你的那个 key 的内容复制到 GitHub 上面去，然后怎么做呢？其实这里有几个，应该是反正就是简单说，就是把你那个 key 内容，我们打开那个，记得是 PUB 哦，不是那个另外一个答案，反正它就会有很长一串。然后把整个复制起来，复制起来之后呢，到 GitHub 的网站，它有个地方可以让你设定，在你的自己账号里面，这里会有一组，有一个是 conversation 这边有点小，然后这里有一个 SSH key 的这个地方可以让你去设定，然后你可以在这个地方去加你新的 key， 开头你随便给它一个名字，就是自己试着用。然后你刚刚那个 public key 的贴在这里，好，贴完之后呢，你之后要存取它，你就可以不需要账号密码了。所以这边我请各位练习一下。首先第一件事就是去用 keygen， 其实应该是说先建一个资料夹，就是应该说你去这个资料夹找一下，如果不在的话，就自己手上建一个。然后进去那个资料夹之后呢，用 SSH keygen， 然后 IDRSA 这个可以产生一组公钥跟私钥，要记得哦，不要把你的私钥拿出来，你要设定的只是你的那个公钥。
就是有点 PUB 的那个，就是 publish 的 key。然后设定完之后，你可以就接下来就是把你刚刚 publish key 呢到 GitHub 上面的设定去把它加进去，就代表说我这台电脑的这是我的电脑的 key， 那请设定好，请设定它。它其实 key 不一定只有一组啊，所以你刚刚可以看我这边可能设定好几组，可能设定好几个，然后都在这个地方。然后也就是说，我用这几台电脑的时候，我都不需要用账号密码。那所谓的不需要用账号密码，是指说我的专案，比如说我的专案，我要存取它的时候呢，我可以使用点 git， 好，我可以在这里这个地方呢。我可以使用 SSH 的方法去 clone 这个专案。那如果这个专案不是你的，你通常是用 HTTPS 啊。那如果是你自己的话，你可以选择用SSH 的方法去抠下来。那你只要能够用 SSH 的方法去拉下来的话，那你就可以用同样的方法对吧推回去，不需要账号密码。那一般如果你在外面，如果那机器不是你的，那你想要修改，你就走 HTTPS。他在你 push 的时候，他会问你账号密码，那账号密码就是你 GitHub 的账号密码。所以这个 key 的设定其实不会很复杂，就是在这个地方，在你的那个 home 的 SSH 的资料夹里面建立一组 key。那建立方法就是这个指令，这个 SSH key 卷的这个应该系统都有帮你装啊，这个应该都是找得到的，所以。就这个方法就产生一组公钥私钥，然后呢，把公钥的内容贴到 GitHub 网站上面去，这样你的这一台电脑就有了那个 GitHub 的存取权限。那 GitHub 你的账号存取权限，以后你再推上去或者是做任何修改是不需要就不需要再打账号密码，方便很多了。因为我一直觉得每次在众人面前打账号密码是一件很羞耻的事情。因为容易被发现我密码多简单，然后我很懒得改。特别是像你在开发那个像 iPhone App 的时候，上面你也许在是需要这边输账号密码，它那个 iPhone 的账号密码其实又很不聪明。你要打，比如说打个，它虽然看起来有星星的，可是你要打下去，它大概0.5秒之后才会消失。那个你打密码，它那个才会变星号，那实在是一个很蠢的设计啊。但是他应该就是打下去就是信号，这样我就才敢在公开的场合在那打密码。不然，其实我打完大家都看完。然后再来看一下，我刚刚那个设定啊，其实还蛮方便的。那我们设定完之后，我们来看一下，我们 GitHub 上面有一些特异功能，也不是，就是它比较有趣的功能，就是我不知道怎么样跟别人交朋友，就是用这一招，就是用 fork 去，不是这么按赞就好，按赞那个是没什么，那个。真的要帮，因为工程师是一个很实在的人物，他不需要靠你按赞来过活。然后，但是如果你先去 fork 他的专案，这个其实 fork 就有点像是把某个专案，别人的专案拉一份到你的账号里面，因为你想要对他的东西做一些修改，可是你要对他的那一个专案没有修改权限的话，你可以要是我先是第一个，你先把那一份他现在的东西拉了一份到你的自己的专案，拉到你的账号里面，然后你把它 clone 下来改完之后 push 上去，然后再跟原作者说，那个我刚刚做了一份东西，你要不要？你要不要用？你要用你就拿去用，不要用就算了。好，我们来看一下这怎么做。那个我们刚刚那个徐熙助教，他有帮我们，他其实他刚他做的事情嘛，然后我觉得他这个，假设我们今天觉得他这个东西不错，然后想要帮他做一些修改的话，首先我们第一件事就是我们去把他的这个专案。去把它 fork 起来，当然不要忘记按赞，这个按赞也是不错啊，就是路过按赞也是不错。然后这个 fork 他就问你一些事情，他问你说你要把这一个专案 fork 到哪个账号里面去，因为你可能同时数好几个单位，你可能可以选这张不能选，然后没有权限，好，那只有放自己的。他就开始他有一个画面，抠过来，
好，注意看了，这边有一个字样在这里，然后这是我的账号，然后这是那个刚刚专案名字，然后 fork 段某某的某个专案过来，好，那接下来因为我抠过来，然后这个专案就变成是在我的账号底下，因为是我的账号，所以我就有权限可以对它做事情。好，因为是我的专案，所以我现在把它抠下来。然后想要用这个方法，这是我的，对，这是我的。然后呢，比如说我到 temp 底下，demo。好，理论上我应该可以不需要账号密码就可以拉下来，因为我刚才设定好我的 key。然后这个专案因为是我的，所以我有权限可以修改它。好，然后，例如说，我今天想要修改这个 index， 我觉得它这个 index 哪里没有写好。我想做一些修改，这太多行了，对不对？然后，我换一个方法，我们这个这么做好了。好，我们做完之后呢，我当然要做，因为我要做的就是把旁边的出去嘛。好，旁边加。然后呢，把它 push 上去，到我们的那个自己的 GitHub 专栏上面去。然后我们重新整理一下，我们看到我们刚刚做了什么事情呢？我们刚刚做了就是这个，就是这个档案。我们把一堆的 Hello 拿掉了，换成一堆 Word。然后你觉得这个东西不错啊，好，然后我们就到他的这个专案到他的个人网站上面，在这一个网站上面，我找一下看怎么样 pull request。这里，应该可以拉吧？好，这里，然后当我点，我找到了，这改了，我已经找不到。就是在自己的那个在你自己的专案里面，不知道别人专案，就是在你自己专案里面，然后去进来这里右边有一个 pull request， 然后点下去之后呢，你就可以选一个 new， 你要产生一个新的 pull request， 因为刚刚改的东西你自己觉得不错，好，你就可以按这里 click to create 这里，然后这时候如果你觉得原作者不知道到底做什么事情，不知道你到底改了什么事，你可以这里可以加一些说明。然后这个送出去，然后呢，送出去之后，你就看那个原作者要不要收，那要不要收是他决定了，但是至少我们东西就丢出去了。所以我们刚刚其实做了几个动作，首先第一个动作是，如果我们觉得这个专案不错的话，在右上在 GitHub 的右上角这里有一个 fork 这个指令这个动作，然后就可以去它那个专案底下，然后按它这个 fork， 它就可以把那些东西拉一份到你自己的自己的账号里面，然后因为拉到你自己账号之后，你就有修改权限了，你可以做完修改，然后送上去。其实送上去不一定要不一定要跟原作 merge 啊，只是说如果你觉得我真的做的不错，你有这个信心，你有这个脸皮的话，就直接跟原作说，我真的做的不错，我们考虑看看。然后不然其实你把它丢上去，你也可以当做是一个自己就挂在你自己专案底下也是 OK。不过要注意是小心授权，就是如果你要把这个专案当成自己的专案，你要请注意它的每一个专案通常它底下都有一些授权。它如果是 MIT、BSD 的是比较安全，如果它是 GPL 一些有的没的，你请人家用的时候就要小心，这些专案是不是可以用到你自己的专案，然后会不会被要求公开你原始码？好，那因为刚刚讲说你 focus 到你自己专案，
你就 clone 一份到你本机，改完之后呢，push 之后当然 push 到你自己的刚刚你 clone 过的专案。那如果你觉得不错，你可以到自己刚刚的那个专案里面有个 pull request， 你可以马上立马被接受，是吗？有吗？在这里，你看马上被 merge， 然后就那个成就感加，对，马上就会哇，好，我被知名作者，被知名，特别是你今天提交这个专案是那种知名专案，几千人、几万人在用的，然后被加进去，你就会有那种成就感，说哇，我这个已经我也是国际开发者，这个假象。但其实这个假象很重要，就是你要不断有这种成就感，你才会推动自己进步的原动力。因为你要去改人家东西，你一定看得懂嘛，不然你跟不上别人进度，你就跟不上别人的程度，你怎么去提高这些东西？所以这些东西，这些动作啊，就是让你这个 GitHub 的目的，其实我觉得这是很大，就是你可以在这个地方跟别人有互动。互动不是说我跟你说 Hi Hello 这样子而已，我们是可以有程式码上面的交流。我可以写一些东西直接就丢到我这边，然后我可以把它 merge 到，如果你有愿意收的话，你就可以把我的东西合进去。我写的程式码就变成是一个可能几千人、几万人在用的专案里面的几行，就大概是这个样子。所以就会有参与感、成就感。好，各位可以试一下，你可以可能找你朋友，或者是自己，你可以开一个多重身份，然后互相 merge， 互相 fork， 然后互相改，或者是找你同学，就是你刚我们这个建的这个新专案，去 fork 它，然后fork 完之后 clone 下来，改完 push 上去，然后再去发 request 说，我刚改了一份，你参考看看。好，那因为为什么这么复杂？是因为其实因为我们对原作的专案并没有存取权限，我们只可以把它拿到我们自己的盘子里面 ，clone 一份到我们这边来，然后改完之后再去跟原作说你要不要收这样子。好，各位是可以试着练习一下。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技巧。当你使用 GitHub， 如果没有玩过这种 pull request， 其实还蛮就不能说只是有玩过 GitHub， 因为 GitHub 其实这个是一个很大的重点。那丢出去不一定会被 merge， 好，那这个要看有的作者他的自尊心是很强的，他是不允许这种事情发生，甚至是 bug， 他也不觉得是 bug， 这是 feature。那个不管怎么样，就是他如果不收，我们就留自己用，反正我们就是留在自己专案里面。因为有些作者是真的不收，是不收的原因并不是他不接受你的东西，而是他觉得他开发的目的并不是这个，就是你今天可能帮他加了很多新功能，可是他不一定会收，是因为他当初开发这个的目的很单纯，也许就是想存取网络的什么东西，那你今天帮他加了也可以存取本地端的功能，他很感谢你，可是他不会收进去，因为他不希望他的功能变复杂。然后它其实还有，它这个除了merge之外，你可以找它其他有一些，我记得可以写 wiki， 可以开 issue， 就是有时候你的专案呢有些状况啊，然后你可以在这个我记得这个地方，它这里有一些 issue， 可以这样，你这有一些这里啊，你有些 issue 可以开可以发，但你不一定只能发自己 issue， 你可以发别人的 issue， 你可以发对是别人。就是你觉得它哪里有问题，可是你又没有能力可以改，你就可以在这有点像留言，就比如说你这边开一个新的留言啊，然后大家就可以在这个地方讨论，所有人都可以在那讨论，所以常常有些 GitHub 那个这个 issue， 底下很多人在讨论，甚至有人在吵架，就是觉得那个因为各方看法不同了，然后有一些很有趣的讨论，有些那个应该说有些这些讨论底下的这个 issue 的讨论，比他这个整个专案还有价值，是因为他讨论的内容真的太精彩，他不是只有这边帮你只看戏，很多人是有些进来以后看到一些有趣的是那种对岸的开发者会来这边抢板那个拉板凳看戏那种，就是坐沙发。其实我不知道为什么要坐沙发，这种讨论区，这又不是什么伊利或者是什么地方，不需要在这种地方坐沙发。那各位试一下，刚刚我们讲那个 fork， 然后 pull request， 然后以及
一些其他，你可以例如说issue 啊，或者是写wiki。写 wiki 其实很重要，因为如果你希望这个专案，很多人或者大家想用的话，你就最好是有写 wiki 或者是写一个 readme， 就教大家怎么用你的东西。不是每个人都跟你一样厉害啊，所以就你写一下，让普罗大众们知道说你到底在做什么。像说在 pull request 的时候，就是它这个专案分支的很复杂。那其实我想有某一个人改了 A 这个功能，那原本的原作者他并没有 pull 进来，并没有弄进去，可是我自己想要把 A 那个功能弄进来，要怎么弄？就是某一个人设置，就是他。就是说你想要去那个作者，其实他有很多人去 fork 嘛。对。然后，我的做法是会去，我想想看，我不确定可不可以单纯针对某一支 commit 去 pull， 去拉回来当做自己的功能。我自己的做法会是，我直接去参考他的，就是我直接去 clone 那个作者的。不过这样不是你要的功能，你只是想要他原来的功能。其实我没有试过，这个可能要，因为这个网站我用的功能就是单纯的是只有针对整个专案来用，然后我没有试过用只针对某一个单一 commit 或者是单一功能、单一的几个程式码去把它拉回来，所以这个应该要试一下。我猜应该可以啊，因为这个功能，这个功能还蛮重要的，就是某些人提交的东西，也许原作不一样，可是我想要。是，你应该是这个意思对？对。所以那个我觉得这是可以，这是可行的，因为他每次的提交都是有公开记录的，都是公开的。那收不收就是看原作要不要纳进去，但是那些都是会是，你可以在它每个 issue 上面找得到，因为每一个它的是吗？是刚才对。像这里，像它，因为它每个 pull request 它都是会是一个 issue， 然后所以你可以在这个地方，例如说我想要做什么事情，我这里就可以看到它这里每个都会有一个，在这个地方，这是我的吗？不是吧？没有进去。好，那就这里其实就会有这些东西，然后我不确定这个能不能拉进来，你可以看到它的程式码，可是万一它很多的时候也麻烦。就是它每一次的 commit， 每一次的 pull request 都是一个公开的，所以你可以找得到东西。但是我不确定能不能只单独针对这一次 commit 拉进来变自己的功能。现在都没有。对，看起来都没有，但是它这个东西是在的。因为在请教另外一个情况就是说，假设我pull原作者他是 V1.0 版的，然后我自己 enhance 的一个功能，然后原作者其实他没有把它弄回去，然后我现在原作者他又提升到2.0版，那我现在怎么样把我自己这个也变成2.0版，但是多了我自己的功能？我的方法会比较懒一点，我不知道有没有直接的方法。我的方法就是，因为我知道我做什么功能。那些功能如果是独立的，其实没有问题，就是不会跟它原来升级是没关系的，那就很简单。我就拉2.0的方法下来，只要自己东西上去，然后再推上去。那如果说它升级2.0的东西跟我之前1.0要加那些功能是有冲突，或者是有混在一起的，那就很麻烦了。就变成你要先去看懂，你要先拉。其实简单说，你都还是要去拉它2.0东西下来，然后呢，把你1.0东西加上去，再推回去，再刚要一次 pull request。因为你不能，其实如果你这时候你再拿1.0的 pull request， 对他来讲其实是很怪的，因为我已经升了这个版本，然后你又来跟我要这个升级是很怪的，所以比较有礼貌的做法应该是你去拉2.0新的版本下来，然后加你自己的刚刚就是你在1.0那些功能，再把它加进去，理论上应该是很单纯的，就是因为你应该都会把它写成一个独立的档案，然后所以放进去是很简单，或者是你自己知道改哪些功能，就把它加进去原来的地方，再送一次 pull request， 看他要不要收。那如果他不收，也没办法，你就留着自己用这样子。我自己这边没有一些界面可以直接让它提升，对不对？
就跟上原作者的进度这样。就我可能只改其中一个小功能。好像有，我有印象，但是它改版之后，其实我不知道它已经放哪去了。它可以拉到，因为像我自己啊，我自己的那个专案里面，我看到好几个就这么做，而且它就直接升级，它就例如说像这个。只要我的功能就是应该说，假设我是原作，我升级的东西跟你你家Enhance 的功能是没有冲突的时候，我记得你只要Git pull 这个就可以拉回来，拉到新版本就可以跟上去，因为它 merge 的时候它就会自动帮你处理，因为 Git pull 本身是有 merge 功能，所以只要你们东西没有打架，Git pull 就可以拉到最新版本，然后。过下来再 push 上去，就是你的那个那个线就会跟到最新的版本。可是我已经 fork 成我自己的名字的，所以我 pull 是也是 pull。哦，我懂你意思。等一下。这样反而就不会有到新的。哦，80个人 fork 是怎么回事？好，这里啊，我记得有一个方法是可以让你目前的专案更新到，我看，有，我这个呢，我查一下，我再 email 再回给你，因为我不确定这个，因为它这个就大概1、2个月前有改版，然后改的那个界面有点怪，然后。对，他连网址它本来是上面改到右边来，然后那时候找了很久，那个网址原来在右下角，被人家念了一阵子啊。不过反正大家都习惯了。好，所以 fork 就是把东西呢扣一份到你自己的专案里面，然后那当你东西改完之后，你上传一份到你自己的盘子、你的仓库里面，那你觉得不错，你也想要对原作者有些贡献的话，你就是发一个 pull request 给原作者，然后让原作者知道这件事情，他如果愿意，他觉得真的有帮助，他就会收进来；他如果觉得还好，然后或者是跟他理想不同、跟他理念不同的话，那他就不会理你。那也不用觉得灰心啊，我觉得这 pull request 被拒绝或者被忽略是很正常的。我们不是大神，所以我们不是那种什么发了 pull request 就永远会被接受，没这回事。那个 pull request 被拒绝是很正常的。然后最后我们要介绍一个是那个 GitHub Page， 是我觉得这个很不错的东西啊，因为 GitHub 这算是它的德政吧。它的那个 GitHub 里面，它有推一个 branch， 叫做它有一个叫 GitHub Page， 它呢其实它的做法很简单，就是你只要在你的那个 branch 里面开一个，我看一下，开一个 branch 叫做 GH Page， 然后你就可以在上面用很多，可以放很多静态档案。包括你的一些 HTML 档，然后一些图片档，然后甚至现在很流行的那个部落格，因为现在部落格都转成那静态的都静态档案，所以甚至可以拿 GitHub 当做是一个 hosting 的地方。那它其实还蛮稳定，而且不用钱。那我可以看一下你要怎么样，然后你要上传的档案啊，以前都是要用 FTP 或者用SFTP 之间在传档案，那接下来。如果你用 Git，然后再加那个 GitHub Page 的话，你只要用 Git commit， 那 Git push 就可以把东西丢上去，啊，所以其实很方便。你在任何地方，你在不同的电脑，你只要有 Git 指令，你就把东西拉下来，拉下来之后 push 就可以推上去，啊，所以是很方便。那你的网址预设就会是这个，前面就是你 ID， 然后后面就是 GitHub.io， 就是如果在你自己装系统的话。然后它的使用方法就是在你的那个 branch 里面开一个 branch， 你 branch 里面有一个叫 GH Pages， 这是固定用法哈，不要少一个 S， 也不要这个部分有一杠，不要漏了。就是你再开那个 GH Pages， 它就会有这个功能，甚至它可以有一个克制自己那个 domain， 你也可以克制自己的 domain， 就是你可以把自己的网址挂上来。所以刚刚你前面那个
刚刚你看到这个网址看起来很丑，什么这个 ID 然后点 GitHub.io 这个有点丑，那你可以有一个客制化网址，我们看一下这怎么做。我自己的那个专案里面呢，应该是我自己的部落格，就是放在 GitHub 上面去，所以你可以看我这里有个 GitHub， 不知道我自己放在这里。虽然我不确定，有人 fork 为什么要 fork 这个？这只是一个部落格，你因为 fork 没用啊，有啦，让人家复制很方便。以前你要扫站，你要装完题扫站，现在用如果放 GitHub page 上面，用扫站超方便。然后可以看这里，其实你在我这里 branch 就有一个，就是 GH pages， 这是固定用法。然后呢，它底下就是我一些部落格的一些样子啊。然后这里看2005年开始，然后到2013，然后这里有一个说明，其实这个 readme 就是这个档案，就是底下的内容，这底下这个内容，这没什么特殊的。这里呢，所有的档案都是那个架站产生器帮我编出来的，就是我用那一套叫 Octopus， 这个我觉得还不错用啊，这是我自己在用，然后它就是可以让你可以用那个把东西把那些部落格文章转成静态的 HTML， 然后转完之后呢，它可以把它推到这上面来，而且帮你那个 GH page 都帮你开好。然后这里刚刚讲客制domain这些事情啊，这里其实如果你还可以设定404页面，就当你的页面找不到的时候，你可以自己做一个404页面，例如说你东西找不到啦之类的。不是用一个预设的页面。然后这里刚客制domain这里，你只要放一个档名叫 CNAME， 这是固定用法。这个是你就放你的，然后这里面这个档案只有就是一行你目前的那个你想 host 的网址。当你这个domain你要自己想办法去转过来，但是你刚设定好之后，它这边就会收这个 CNAME， 就是收这个名字。所以你要当你打部落格名字的时候，只要它没有坏掉，就会连过来，对吧？再刚讲它不错，应该是这边 logo 网络慢的关系吧。好，反正这边就会连过来。那GitHub page 的使用方法，用Google GitHub。好，这里其实就教了，这里使用方法，各位只要我这里有写出来了，无法使用。GitHub page 其实它这些教你怎么写，而且还有一些布景主题还不错。然后，应该意思跳这里。好，还有我们除了刚刚一开始讲到说，我们在接触 Git 的时候，不要害怕那个终端机指令之外，还有不要害怕英文，因为害怕英文在这个圈圈就没办法工作，没办法生活了。如果你总是要等到那些中文资讯出来的话，就有点慢。然后这里有一个 create， 掉下来。其实你的制作方法就是在这个地方，然后 VR， 你就在这个自己的这个 project 底下用刚刚 fork 过来，然后 VR， 然后给它一个叫 GH pages， 这是固定用法。然后其实现在里面没有什么东西我就把它push上去。你可以放 HTML 的东西。然后，好了之后呢，
page，就把这条线推上去。所以应该是网络问题，应该是那个对它的在哪？那个网络坏掉样子。是网络是断掉了。好，没问题。反正总之呢，我们推上去之后啊，应该就会在你这个地方会多一个 GH page 的这一条支线。它那 GitHub page 它读的内容都是从你这个 GitHub page 去读出来。那详细使用方法可以参考它这个 GitHub page 的 help。好，这里其实有很多的说明。基本上你只要把东西推上去一次，后面就大概剩下的工作就是 pull 跟 push 这两件事情。就是改完你就把东西pull下来，改完之后 push 上去，或者是你可以跟别人一起写东西啊，包括像写一些什么部落格啊，或者写一些文章，都可以通过这个方法。那甚至有一些投影片啊，现在也流行用这种方法做。好，用 Git 的好处，用 Git 投影片的好处是把控，就是你可以随时回到，假设你今天这个投影片版本是3.0的版本，然后你想回到2.0版本，除了你去找你自己本机的电脑之外，你可以用切稿的方法切回到2.0版本，你也可以看到你的投影片，那你也简报，而且那些简报的东西应该都是在 GitHub page 上面，它可以用 HTML 的方式呈现。看起来对，好了。然后，所以我回来，我看看这个专案。然后这边应该就有一个 GH pages， 然后还要再给它一个 C name， 然后好，我再加一个东西。我们给它一个叫做 a 点 b，dbb.ccc， 好了，就这样。然后理论上它一定不会过，它一定其实没有这个domain啦，但是我们不管，就把它推上去。然后推上去之后呢，它这边应该会多一个 C name， 然后这个 C name 是 aa.bbb.ccc， 所以理论上我只要打 aa.bbb.ccc， 它就会连到理论上，但是因为我们这边没有这个网址，所以呢我们现在要作弊一下。好，对吧？我们这里要做一些设定，它这个叫什么设定？然后呢，我们 DNS 要指到哪里去呢？这里，它也有一个 Eric 指到这个地方来，好，所以我们作弊一下，那个作弊一下，我们指到一个这个地方，然后指到 aa.bbb.cc， 好了。
它是有通的啊，所以理论上 OK 的话，我们这时候就要打 A 点 B B B 点 C C C 就连到刚刚那个地方去，就连到指向 GitHub， 那 GitHub， 不对，它生效好像是20几分钟，要15分钟这样，它说明，所以它不会这么快生效。也就是说，其实你的 GitHub page 设定完之后，设定那个 custom domain 之后，你需要把你的那个在你的 DNS record 上面加这一笔资料。好，这笔资料的加法不是像我刚刚那样做比方法，是你真的要在那个到那个 DNS server 上面去加这一笔 A record， 然后把 A record 这个东西指向你刚刚那 custom domain， 然后就这样就好，过个10几分钟它就会生效了，然后它就会直接连到 GitHub page 那个 branch 里面去。看起来是还读不到，好，不错了。好，404至少代表我们连过来了，那可能它那个这个还没有生效啊，对啊，它可能要再过一阵子，然后就会生效了。那这个是 GitHub page 的设定。我觉得像这个 GitHub page 它可以拿来设定放一些静态档，或者放一些个人的网站，只要你网站没有太多的跟资料库没有太多关系，都是一些静态东西的话，你可以直接用这个东西当你的 hosting， 它是不用钱的，而且它更新很方便。好，快没有了。最后一点就是。除了 GitHub 之外，其实有个东西叫 Bitbucket， 然后它的特点，它其实就跟 GitHub 差不多，只是它的特点是它是可以不用钱的，就开 private repository， 这个对很多人来讲是一个诱因。因为我自己都在看，我自己在用。然后另外一招，刚才前面提到用 Git 加 Dropbox， 这也是一招，不过这比较烦了，这个因为那个还要开。等于说两边端，然后而且因为 Git 在 commit 的时候，它会产生很多的渣档，然后你的那个 Dropbox 每次同步就没办法，就是每次 commit 它就是同步。然后还有就是在 Git 的资料夹，就是我们刚刚那个在根目录 Git 资料夹里面有一些，其实你有兴趣可以去研究看看，它有一些。其实你所有的记录都在里面，你要找得到，你要能去挖。你对如果整个 Git 是很有兴趣的，建议去看那个 Git 的资料夹里面，里面有很多精彩的东西，包括你的那个你要发 commit 之前，你要 push 之前，它都会有一个 hook， 就可以要求你先做什么事情，包括你可能 push 之后发 email， 然后做什么事情之后可以再跟着做什么事情，里面有一些精彩的范例可以看。好。所以我们大概就是这个样子。